由于厂效应管积极几乎流不进什么电流，所以使用电压 VGS 变化 Delta VGS 作为输入，而地级电流 ID 变化 Delta ID 作为输出，它们之间的比值即电导 GM 等于 Delta ID 比上 Delta VGS。 电导 GM 可用来衡量输入与输出之间的关系，对于小信号来说，电导可用地级上的电流变化 ID 和 GS 级之间的电压变化 VGS 来表示，即 GM 等于 ID 比上 VGS。 对于小信号放大器来说，我们关心的是电压增益。在交流分析电路中，输出信号 Vout 实际就是场效应管 DS 级之间的电压 VDS， 而输入信号 VGS 实际就是 Vin，所以该放大器的电压增益为 AV 等于 Vout 除以 Vin 等于 VDS 除以 VGS。 如果放大器有负载，则输出阻抗为 RD 并联 RL， 于是有 VDS 等于 ID 乘以 RD 并联 RL， 输入信号可表示为 VGS 等于 ID 比上 GM， 这样电压增益可以转换为AV 等于 VDS 除以 VGS 等于 ID 乘以 RD 并联 RL 除以 ID 比上 GM 等于 GM 乘以 RD 并联 RL。